做拍摄，嗯，对吧？这是一个拍摄啊，啊，这样看到吗？这样手腕向上，这样，嗯，啊，嗯，这样一个拍摄，这个不翘手腕，有点压手腕，啊，压一点，明白？别压大了，明白？啊，这是有点压手腕的，对，然后打一个交叉线，嗯嗯嗯，这是平行线，翘手腕，啊，说是翘手腕，其实沉肩，啊，沉肩，这样。反正别管是怎么样吧，啊，一样就是挂，挂，对吧？对，这个有个最大的问题啊，这俩要动，必须你也知道怎么让道，啊，对吧？我现在变式左上角，嗯嗯，看到吗？为什么后面不能有个叉？啊，做的不对的这种挑自己了，对，这一过来，看到是上下的。啊，对，两个角度，嗯，对吧？上下的两个角度，啊，脚对方接对方家伙，这边一引，你为什么有这个角度呢？这角度，嗯引你，嗯，怎么引呢？他比如说来什么吧，嗯，拿这个点一拍或者一引，这边就接了，啊，知道吧？做腰子翻身啊，嗯，腰子翻身，腰子翻身是个状态啊，怎么都能接，这样也能接。嗯，就变这样了，嗯嗯，对吧？嗯，这样也能接，是吧？这样也能接，哦，反向的，也能接，关键是取决于对方那个东西来哪，哦，这个没有一定之规啊，哦，是进你中线了，是跨你，反正你看你里边顺手了啊，对吧？然后穿人，这个叫穿人，啊，啊，嗯，穿人。嗯嗯，其实还是两个领，嗯嗯，领接，领接线，啊，哦，啊，八卦吗？嗯嗯，啊，八卦，啊，换地把试试啊，换这边看一眼，嗯嗯，知道了，接，看我这边让道了吧，嗯嗯，这边有点让道，嗯，这边不能放这儿了，出自己的，啊，哦。一分上刀，嗯，分那这儿接，嗯嗯，接，嗯，就起来了。咱就是用双手换式走啊，这么换式走，对吧？嗯，如果不换式走的话呢，一接，嗯嗯嗯，这鱼尾，嗯嗯，差几个就无所谓，反正轻松就这样。关键就看你身上包活，嗯，然后这都一样，接。哦，对吧？接枪，对，哎，接下掐枪，对，啊，接，哦，这接过来了，对吧？这不就是插手吗？啊，哦，插你吃枪手了，啊，对吧？别管我是这样压你枪，还是这样压你枪，对吧？这样压枪一下势就插了，啊，控制住了一上步就上了，啊，对吧？对对对对，这是大型嘛，大型，小活不就脚腕吗？啊，对吧？比如说。一接 low， 嗯，跳啊，往上，明白，对吧？就这几个式子，总的来说，它怎么变式都这几下啊。它外面那个耍的再花哨，这就那几下，其实就这几下啊。不同的接法呗，哎，最多应急性的就是拿这儿接，啊，这是一般情况下不会拿这儿接，它是个弧形，一兜就跟你手来。哦，啊，就和你手来了，所以一般不这样接，嗯，都是应急性的东西。然后这是接，然后脚，嗯，对吧？嗯嗯，对吧？一接一脚，嗯，其实说到脚，其实这还应该叫别，啊，别别着它，对，别着它，啊，对对对，别，怎么一接别？啊，你得知道怎么让道，哦，你得给他让道，啊。这么着，嗯嗯，一这么着，这么着，这么着，嗯嗯，这么着，哦，大概就是这样，明白明白，夯起来就行。